在所有装着对转螺旋桨的飞机里面，知名度最高的大概就要数苏联的图95了。但你知道二战名机 P5要野马和喷火式也是有对转螺旋桨版本的吗？所以为什么螺旋桨要对转？它们是怎么实现同轴对转的？以及除了空中，它还能用在什么地方呢？今天我们就来简单了解一下。使用一个螺旋桨虽然简单，但是也有一些明显的弊端。这些弊端可能在外人眼里面完全是看不到的，但是当你一握上操纵杆，你的身体就能够感受到了。比方说扭矩效应，当螺旋桨的旋转会产生反向扭矩，这是由于螺旋桨液填气和空气时产生的反作用力，还跟我们上一个视频讲的无后坐力炮一样，这个弊端也得怪牛顿。从驾驶上看啊，当螺旋桨顺时针旋转时，飞机机身就会向左侧倾斜，于是就会对左边的起落架施加更大的压力，增加这一边轮子的摩擦力，飞机便开始会向左转了，除非控制方向舵来纠正。这就对飞行员提出了更高的操纵要求，对新手尤其不够友好啊！在驾驶单引擎螺旋桨飞机，比如塞斯纳1720时，新手飞行员往往需要克服单螺旋桨带来的左倾效应，学习如何使用方向舵来进行修正。这不仅增加了训练的难度，还可能导致飞行过程中出现不稳定的情况。而一旦飞机起飞，单螺旋桨的第二个弊端马上就显现出来了——螺旋流效应。它是当螺旋桨旋转时产生的一个螺旋状的气流，这种气流沿着机身去流动，造成不均匀的空气动力效应。具体来说，螺旋气流会对机翼和尾翼产生侧向压力，使飞机产生偏航，尤其是在低速飞行和起降阶段，这种不稳定的气流增加了飞行员的操纵难度，也影响了飞行的稳定性。好，是时候请出对转螺旋桨了。它通过在同一轴线上安装两个相反方向旋转的螺旋桨，就很好的消除和减少了扭矩与螺旋流效应。下面咱们就来简单讲讲其作用原理。由于对转的两个螺旋桨分别朝着两个不同的方向去旋转，所以它们各自所制造出来的反作用力呢也是相反的，负负得正，就恰好抵消掉了于是扭矩效应消失。而螺旋流效应则是由于前螺旋桨产生的螺旋气流被后螺旋桨给中和，减少了对机身的侧向压力，因此也就大大改善了。并且通过进一步的研究，工程师们还发现这种螺旋效应的抵消还能带来一个大的优势。由于这种气流的重新定向，对对转螺旋桨后面的气流就更加的线性，不会将能量浪费在螺旋当中。正是因为这部分的原因，就使得对转螺旋桨相比起单个传统螺旋桨的效率提高了6%到16%。又稳又高效，你说它香不香呢？香啊！但火箭叔的直播更香啊！朋友们记住啊，每周1、3、5晚上8点我都会开播，你们要记得来哦。对转螺旋桨实验起来并没有那么简单，它需要一个比较复杂的机械传动结构。实现同轴对转大概有以下几种方式一是通过双层轴的设计。在这种设计当中，一个轴包含内外2层，每一层分别控制一个螺旋桨，后面的驱动齿轮分别是内外层的尾齿轮。当一个齿轮顺时针旋转时，另一个齿轮就会逆时针去旋转，从而达到同轴对转的目的。第二种方法是可以通过一组锥形齿轮的设计来实现，一个螺旋桨连接到上部的锥形齿轮，另一个连接到下部的锥形齿轮，中间的驱动臂呢是2个锥形齿轮沿着相反方向去旋转，从而带动2个螺旋桨对转。这种设计简单高效，易于维护和调节。第三种则是利用行星齿轮系统它的布局比较独特，环形齿轮连着其中的一个螺旋桨，然后通过行星齿轮将动力传输给中间的太阳齿轮，而太阳齿轮则连着另外一个螺旋桨，于是实现了1:1的对转。这种结构设计比较紧凑，适用于空间有限的飞机推进系统。所以对转螺旋桨应该是一个蛮现代的产物吧？其实早在1907年 FW 兰切斯特就已经申请了对转螺旋桨的专利了，甚至更早的为船舶螺旋桨申请的对转专利，把时间已经推回到了1837年。所以对转螺旋桨不仅能够上天，还能够下海。1988年，一艘日本商船配备了对转螺旋桨系统，试验显示节能高达15%。虽然这一概念在原理上非常的优雅，但噪音、机械复杂性和较高的制造与维护成本都是它面临的挑战，所以其应用依然是很有限的。目前主要还是集中在军事领域，比如是军机或者是鱼雷上面。未来会不会有更加广阔的应用前景呢？我们拭目以待吧。